浓秋月，却下水莲。锋利的犄角，难道你是？竟有人擅闯宫殿，把你们统统踩在脚下。真然被打败了，天堂的大门被打开了。受地狱的折磨吧，真如生火枯萎了。凌云冬月，雪下水莲。前进一步，再就喂鱼吧。玲珑秋月，却下水莲。玲珑秋月，却下水莲。地球上应该是打雷吧。人类的眼睛能看见这个。
认真起来。竟然能来到这里，值得夸奖。人类只能依靠感知，这就是人与神的不同。在这光芒之中消散吧。这些都是我，不是我。攻击不是儿戏。人类只能依靠感知，这就是人与神的不同。接受神罚吧。人类只能依靠感知，这就是人与神的不同。